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做一个脆皮小香蕉。大家来看一看我买的小香蕉吧，一共买了2抓，一抓花了5块多，一抓花了4块多，都吃了一点了。我们首先把香蕉的皮给它剥掉，下面我们来剥皮吧。这个屌，我是头受伤。香蕉。哎呀，还可以用。接下来我们用冰糕棍把香蕉都插上，插一根冰糕棍，我们把它吃了。还可以味道。好吃。冷冻室冻1个小时。把巧克力切碎，这个是抹茶味的。我们把它放在水上隔水融化巧克力。倒入这个杯子里，方便裹巧克力。慢，倒满了一点巧克力。大家看，冻过的香蕉裹上巧克力，很快就凝结了。这巧克力，哇，都干了。剩下的巧克力就放在那里，下回做其他脆皮的也可以用，千万不要扔了。接下来我们拿去冰箱冷冻1分钟，让巧克力变得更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接下来我们来尝一尝这个抹茶味的小香蕉，味道如何？表面的巧克力到底脆不脆？听到了吗？好脆呀，外脆里嫩，里面的香蕉就像吃了个冰激凌一样。
这根不小心碰碎了，足以说明它很脆。这表面还有气孔，好奇怪，气泡吧。这个抹茶的香味和这个香蕉的香味结合在一起，真是别有一番风味。这个抹茶的香味啊，它盖不过香蕉的香味，香蕉的香味它也盖不过这个抹茶的香味，两个的香味刚好平衡，口感是真的好，你们可以试一试。如果把中间的香蕉冻硬以后，也许吃起来还更好吃。这个没冻多久，没有那么冰爽啊。如果没有这个冰糕棍啊，看着还真像烤肠，抹茶味的烤肠。市场上好像没有抹茶味的烤肠，我真的生产出来了，那将是黑暗料理。好吃不呀？看，又很掉了。
你们看，这个巧克力的厚度啊也是关键，厚很呢也太甜了，薄很呢也不口感也不怎么行。这个巧克力的厚度啊就是不厚不薄，还很脆。吃完了，接下来我们喝可乐。好多气体啊！
罐装的可乐比瓶装的气体还要多。哇，都要爆给了吗？是这个气体让我爆给呀！这个气真的有点多。呀，有，好看。再见。